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坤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看一下灯笼鱼吧。哎，我的迪迦奥特曼今天来到海边的时候呀，竟然发现了这么多灯笼鱼啊！哎，这些灯笼鱼呢，也叫做食人鱼，对不对？好，既然海边有这么多的话，要不今天呢，我们就把一些灯笼鱼抓到家里去，好不好？啊，我的这个迪迦奥特曼灯笼鱼应该是咬不死啊！来，我们现在抓哪一只回去呢？过来看一下。哎呦呦呦呦呦！喂！哎，你看，好，这就比较厉害了呀！啊，因为这些灯笼鱼竟然把我给咬死了耶，兄弟们！好，没有关系，我们现在继续过去。那么这一次呢，我就不客气了。啊，我必须要把这些灯笼鱼给打死了。我们还是小瞧他们了呀，是不是啊？过来，哎呦，还会追着我来呀！喂，嘿，你要不要这么过分啊？你看，喂，完蛋！好，没事啊，我带上这个加特林了吧？啊，我带上加特林去对付他们了啊！因为这些灯笼鱼呢，确实是挺恐怖的呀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也不抓回去了，干脆呢就地解决吧！啊，把他们打死。好，继续过来。看一下还有没啊？好，没有了啊，全部呢都被打死了。看来下次呢，我们还是不要在海边去抓灯笼鱼啊，因为他们会把我给咬死的。好，今天就玩到这里，我是小坤，拜拜。